哎呦，你这个鼾打的就很有艺术特色。哎，要不然咱起来把鼻涕擤干净一下。有鼻涕。哎呀，我现在很想找张纸帮你去擤擤它，唱首催眠曲，希望你睡得更香。月儿明，风儿轻，树叶儿映窗棂，蛐蛐儿声叫铮铮，好似那琴弦儿声。风儿轻，月儿明，树叶儿照窗中，娘的宝宝快睡醒，好似那琴弦儿声。好，大家，今天的直播就到此结束吧。祝大家今天晚上睡觉都能像这个哥们儿这么说。